展现人物传奇，虚实相生，用作品点亮生活。荣获2022城市之星国剧颁奖礼优秀男演员的是彭冠英。诡谲变幻的剧中世界，他从风雨飘摇中走来，执着于信仰，冷酷却痴情，每个眼神和动作皆打动人心。他是阳光帅气、粉丝众多的优质偶像，也是锋芒显现、潜力无限的好演员。大家好，我是彭冠英，感谢江苏联合剧构、江苏联合剧投公司对《薄冰》的大力支持。我在谍战剧《薄冰》中饰演的陈潜，深入敌方，危地重重，是否能化险为夷？敬请期待。